路局甲超商合作，伫新营服务站结合着太子爷，共同来宣导交通安全。交通部高速公路局和超商业者做伙推广交通安全，昨透早伫新营服务区举行宣导会。除了说我们在推展美食以外，在我们的交通的部分的一个宣导，是我们非常重视的哈。即摆阁有太子爷做伙来宣导交通安全活动，要建立正确的道路行为和交通安全的观念。大概有60%哈，它是在路口的地方有发生车祸，大概有20%是没有注意到行车号志的一个部分。故意我们的行人呢，跟我们的车辆在行驶我们的服务区，尤其是在服务区的时候，车辆到我们的斑马线的这个地方，一定要慢看停。透过活动，希望民众出门要随时注意交通状况，安尼才会当欢喜出门，平安回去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乃瑜，要教给大家2个任务。第一个，华视新闻的脸书专页，你按赞了吗？还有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赶紧订阅起来，还要记得按赞，开启小铃铛哦。